举报了，这个号有问题。啊，老王直言这是他遇到的最夸张取号，打开仓库物品竟然一点没清，还有各种特技装备，这也太梦幻了。四门技能150全满了，加500啊，然后七经八脉的话是4单，129级5单满。帽的话，奇段的凝滞加猫灵，猫灵是敏捷套。腰带的话，愤怒加猫灵啊，这个腰带不得卖一个啊，小2000啊，帽子不得卖个800啊，2800。罗汉加猫灵啊，罗汉加猫灵还得再卖上一个900块。他的装备比号好了太多了啊，他的装备比号好了太多。衣服的话，加敏捷的猫灵，还加魔力，这个回头法系还能用，保持打的也不是特别高啊。这个衣服再给他一个啊。1000，毕竟有猫灵套。武器的话，凝心诀4孔啊，7856，伤害的话是505极限。法系用起来，这把武器法系用的话起飞了。这把武器的话，我觉得应该是过千了啊。嗯，这把武器其实是一把505极限高伤敏魔双加特技凝心诀回蓝的啊，然后魔族的魔王米拔啊，都能用。它的装备似乎比号好太多了。它的装备为什么会这么好？灵士的话，差不多能卖成一个1100啊，1100。戒指的话，估计能卖成一个1000。右边的灵士呢是400+300+700啊，这个的话是400+300+700啊，两个是四防御法防，基本上对任务来讲呢也是个小三属性，非常的完美，非常的细节。这个号的装备啊比号好太多了啊，一只力劈啊660块钱啊，五技能的耗子精啊，这四个技能不带吸血是极品。不带神佑是极品，带个高头套，然后呢施法攻击速度还快。这只猫灵有没有懂五开的给个价格啊？因为这种猫灵都是五开自己拿柳柳洗出来的，或者自己合出来然后自己打书还有可能循环，成本非常之高啊。我觉得肯定是比刚才那五技能虾兵要贵。刚才五技能虾兵带宝宝装备是2000啊，他这个宝宝装备的话是300，宝宝的话给他个2500行不行啊？2500+300，2800。这只七技能的犀牛将军啊，也是89级的个性造型了。技能前的话有低级夜战加这个感知，换高夜加高强呢是更加完美的搭配。技能加资质给他个3500，进阶10再给他1000啊，给他个4500。4500宝宝装备的话还能再卖上一个700，4500+700啊，5200啊。这个上个套11160防的都不错啊，58的也都不错啊。七段宝石。须弥真言的金朝僧2600块啊，没有洗好顺法，给他个2000。好了啊，所在的服务器呢是青岛栈桥，这个号整号的话也是不打折，然后是啊25760。好，估价25760，老板的购买价格26222，差距的价格为462，462除以26222，差距的价格为1.7%啊。好棒好棒，真厉害。好的，那这个号的话就算是蒙准了。好了，看看买出一个20000多的有145开号，看仓库有没有惊喜。包不在多，有容乃大。仓库有东西，但是不算是惊喜吧？烹饪放满。这号兄弟们20000多买的感觉可以吧？人家仓库确实没清，人家一手啊啊，这个人家第一手的玩家精心的投入，包括仓库里准备的这些小心思都没给你移走啊，非常的。25000觉得非常的赚吗？好，仓库意外惊喜之80级罗汉人造鞋啊，80级罗汉人造鞋。这个时候你拿80级的一个附魔宝珠，你点化出一个碎星诀，你点化出一个猫灵套，直接起飞啊！这仓库里的东西保底是1000块钱了啊！看到现在就保底1000，有这罗汉鞋加前面的杂七杂八，过1000是稳了的啊！这样的话，有一个80级的罗汉鞋的话，这我们从第13个仓库就要慢慢看了，未鉴定啊。好，120级双4孔水青头啊。4孔水晶头，这是5开的号都放在一个号上吗？哇，举报了，这个号有问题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我靠，又是奈啊，这个5开是真5开，给你了两个衣服两个帽子啊，鞋子还有个罗汉鞋，还有个狩猎鞋。是因为有时间锁带不走吗？不是啊，有的有锁，有的没锁，有锁也不一定啊，没有到期。我们把时间锁的装备拿出来，等会儿看一下能不能取消。好了，继续往后看啊。有人说骗估价的，那不至于，他们为了让我给他估一次价，自己卖自己一手，然后中间要交5%的手续费。
好，宝石都是一级的啊，宝石两级的，一级的强化石若干，没有什么大件。星辉石一啊，没有花招。变身卡没有花招。召唤兽仓库没有花招啊。来，我们看一下解锁。没有密码。兄弟们，你们看旗子能发现一些蛛丝马迹吗？这确实是一个五开的队长号之类的吧。老王前面还有装备没有看，十三仓库之前还有一百级的项链。好嘞，不再多，有容乃大。哪有一百级的项链？我日，这个不是项链，是系统送的。十二仓库武器没有高等级的吧？哦，这不扯啊你们！一百二十级的精星武器又一把，一百二十级的高伤体魔双加的四孔武器又一把，好，一百二十级的飘带再一把，十三仓库的九段碎甲石项链又一个啊！好了，兄弟们，这号那就不说了，兄弟们，这号不说了，这号他妈的老板自己说吧。他的武器伤害都很高啊，他刚才那些武器伤害都非常的高。这号赚个六千块钱有没有？就如果是真的，如果是真实的买号，赚的六千有没有？这把武器不多说，七百块钱，直播间应该是有人买的吧？七百，七百。好，现在咱们采访一下，这是认识的人吗？啊，答案是不是啊？买号硬生生的有六千块钱的福利。好了，我们再回顾一下，这是一个取号的一个仓库里的东西啊。二十三代八十级人造罗汉鞋，敏体双加五十二，水晶头四孔头，高伤五百伤害，耐敏双加三十九的先祖武器。然后呢，这把武器啊，精青的武器，还有九段的碎甲项链啊。好了，我们那如果这个号的话，老板确定不是批牌交易的话，那就更加能引起我们的兴趣了。一个这样的号，仓库里留下了二十五仓库的储备啊。老板说可以看一下他的还价记录，他是一起收藏了很多个号，最终买了这个号。这个号的话保底赚六千块钱，个人认为是五开号不玩了，都清理到这个号上，然后上架的时候忘了啊，把满仓库的上架了，这样可以排除是自己买自己的了。你自己买自己的号也不会扔藏宝阁三四个月吧啊？这是老板自己买的装备，自己买的装备怎么可能带时间锁呀？老板，我给你设置一下，对吧，他锁都没有，他怎么买带时间锁的东西？不现实啊。告辞。